爱旅行，玩家带你看房车。之前有好多网友说想看平头轻卡房车，今天就给大家带来一辆来自于骏驰的巨蟹座房车。轻卡房车在现在的 C 型房车里是一个性价比非常高的存在，但是性价比高一定意味着它有一些方面是有缺点的。那优缺点今天都给大家说到我们先不多说，直接上车去看一下车内的情况。来到车内，首先按惯例看一下这个车辆内高情况。这辆车最低的地方内高都超过了2米我身高1.8米，我头顶空间至少应该有23公分左右。整体布局看一下，车头部分额头床，然后额头床后边是4对向的一个比较宽敞的卡座，再往后是卫生间的区域然后卫生间的后边是一个横置的大床，床前面就是车身右侧的区域是一个衣柜，然后这边竟然配备了一个家用的很大的洗衣机，前面是厨房台盆的区域台盆和电磁炉，然后这边是中门，中门一上门右侧的位置是一些柜子，然后冰箱、微波炉，大概的内饰布局是这样子的。盘点一下储物空间，在会客区上方左右两侧各有一个不大不小的柜子，中间是没有柜子的，因为中间是一个家庭的挂式的空调在卡座的下方每一侧都有一个小舱门，这个卡座底下整个的空间都是可以用来储物的但是这个小舱门做的稍微有点小，就是说开口不大，拿取东西的话不是那么方便因为底下是一个比较长的比较大的储物空间，空间没问题，这个开口可以再做大一点后床下面的位置有一个，这个不是通向后舱那个行李舱的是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储物空间，一个柜子。然后在后床的上方有两侧各一个非常大的柜子，中间有3个比较小的柜子这个是后面吊柜的情况。床边有一个比较大的衣柜，这个衣柜空间非常宽敞，并且上面有一个横杆可以用来挂衣服。厨房区域的上方有2个柜子，空间大小比较适中。厨房区域的下方看起来是有3个柜子其实第一个柜子它是一个不规则的，因为这个地方是有台盆的然后里边可能放一些杂物比较好，洗碗布什么的。底下有2个不是那么长的抽屉它这个进深没有想象的长，但是深度是可以的，然后高度也是可以的。右侧有一个比较深长条形的储物空间，然后在一上门的位置右边是有一个储物的开放式的储物舱，这边是有一个鞋柜，底下有一个鞋柜。这就是这辆车车内整体储物空间的表现总体来说面积绝对的这个大小还是比较大的而且设计是比较粗犷的这种类型。这个也是轻卡房车的比较大的特点之一，就是内部的空间利用率是非常高的下面我们来看细节额头床的部分，它整个床的这个纵向的高度不是很高，但是好在下滑的不是特别的急整个的头部空间算正常吧。额头床的长度是2.1米，宽度大概在1.4米左右中间是没有天窗的，但是两侧是有2个小窗户的。往后4对向卡座的区域，整个的空间是没问题的，宽度大概在1米，2个人坐起来是比较宽松的。桌子降下去以后，卡座也可以拼成一个1.8米长1米宽的床，相对来说在卡座拼床里这个长度算是还不错的然后卡座旁边有一个比较长条形的大玻璃。往后卫生间的部分带大家看一下，这辆车卫生间的面积非常大大家看，就是普通的自行式房车可能卫生间面积只有它一半，最多2/3吧，这个地方非常的宽敞卫生间里面的配置，洗手池，马桶是一个抽拉式的马桶，但是不是那个赛德福德进口的上面有一个镜子，有一圈灯，然后这个位置可以放一些瓶瓶罐罐，它这儿有一个小挡板，可以适当的挡住一些瓶瓶罐罐，不让它们掉出来上方有一个双向换气扇，四周也都是有灯的。整个后床的尺寸是2.1米长，1.3米宽，宽度一般，但是长度非常好，2.1米，睡下个子比较大的人都是没问题的。两侧各有一个窗户在床头的位置也有5孔插座和2个12伏 USB， 然后窗帘什么的都是齐的厨房区域底下的这几个柜子的储物空间刚刚说过了，台盆的部分就是一个水池，一个电磁炉，没有过多的一个操作区域所以说我们如果需要备菜需要切菜的时候，可能会用到这个茶几的部分通过储物空间和车身细节还有布局可以看到，这辆平头的轻卡房车巨蟹座虽然说它不带任何的拓展，但是整个车里的空间，不管是纵向的空间还是说横向的空间都是非常宽敞的这个也是轻卡房车最有特点的一点，就是在同样6米以内的尺寸内，它的车内空间可以做到一个最大化这个也是很多人喜欢轻卡房车的很重要的一点。
我在这儿发现了一个小槽点，就是这辆车它整个的中间区域虽然面积是够大的，但是它的这个4对向卡座这个位置，包括往后边床这个位置走的区域啊，都是有一个小台阶的。这个小台阶呢，可能会不是很方便。上去的时候还好啊，你会注意到这有个台阶。但是下来的时候，就是我刚刚从这儿拍摄啊，往后退，差点把我绊一跤，就是这个位置，这个小台阶，我觉得不太合理啊。既然说整个车的内高都这么宽敞了，那这个小台阶我看了一下，高度基本上也就是10多公分啊。其实我觉得把这个小台阶给它填平，整个这一块不要让它凹下去。虽然说整辆车的内高会因为这个设计稍微降低一点啊，但是我觉得从安全性上来说，还有使用便利性上来说是比较方便的。还有就是整车内部的这些板材啊，还有五金件质量怎么说呢，就是没有那么的有质感吧。当然这个也不能过多的要求了，因为这么大一辆 C 型房车只需要30多万，这个性价比已经这么高了，成本所限，所以说不可能说给你用到那种50、60万房车上用的板材啊，这个也是都能理解的。盘点一下整车电器的配置啊，首先在这个位置有一个142升的冰箱，这个冰箱内部的空间我觉得是绝对够用的啊。上面是冷藏，下边冷冻室呢，它是一个独立的啊，上面有个独立的小室，然后底下有2个保鲜盒，空间绝对是没问题。然后在冰箱上面是一个美的的微波炉。在上门的地方有一个4路监控啊，这辆车也是带4路监控的。然后看像这边用的是一个家用的挂式的空调，变频空调。再往后这个位置用的是家用的7公斤的洗衣机，这个就是对于喜欢洗衣机的人来说，这个绝对比那种房车上专用的3公斤的要好用很多啊。但是确实它占了一个空间，在这辆车上它占这个空间没什么关系，因为这辆车空间真的很大，它少了这个储物空间，其他储物空间也是够用的。额头床边上掀起来这个位置是一个，哎呦，电视有点重啊，这个位置是一个掀起来的电视，这个电视啊往下掀的时候超级重，可能是因为新车的原因啊，它这个液压挺杆特别紧致，掀起来特别重，不过它掀上去以后是比较稳当的啊，包括驻车燃油加热、暖风暖水都是有的啊。这辆车整体的电器配置就是这样了。在电力系统的配置方面，这辆车配备了400安时的锂电加3000瓦的逆变器，车顶上还有600瓦的太阳能。水的配置是180升的清水箱加70升的回水箱啊，电力和水的配置都是一个还比较够用的状态。这辆车的底盘使用的是一个上汽快运 H500 的底盘啊，用的是 2.8T 的柴油发动机加一个6AMT 的变速箱。之前好多朋友让我去评价这个轻卡的底盘啊，我们以这一辆骏驰的巨蟹座这个 H500 的轻卡底盘为例啊，它的好处就是它的承载质量很大，能达到最大6吨的承载质量啊。承载质量大带来的就是它车内能装大水、大电，包括它的空间感都是非常大的。包括平头卡车整个的底盘，因为前面驾驶室的区域没有这个鼻子，占的长度是比较小的，所以在相同的6米车身内，它后箱的这个长度能做得更加长一点，这个也是它空间大的一个很重要的因素。但是缺点就是它的驾驶感受了，轻卡底盘的驾驶感受其实坐姿都是偏货车的，并且它的这个整个方向盘是抱在怀里开的一个状态，像抱了一个脸盆一样，所以整个的驾驶坐姿首先就不是特别的舒适。其次的话，它配的是一个 2.8T 的柴油发动机，参数是一般般的，在同等的这个发动机输出功率的情况下，如果车身更重的话，那可想而知它的动力是要比普通的依维柯和这个 V90 房车要更差一点的。其次就是它配的这个 AMT 的变速箱，我之前也大概提到过，这个变速箱其实不是一个纯自动的变速箱啊，相当于在一个手动变速箱的基础上加了一个自动变速的机构。它开起来虽然操作和自动变速箱是一样的，但是它的换挡间隙大，在换挡的时候它的动力中断时间是比较长的，升档比较慢，降档也比较慢。其次就是如果在低速蠕行，像市区的这种路况，或者说跑一些山路的时候，它的这个变速箱的离合器会一直处在一个半联动的状态，带来的缺点就是一，离合器容易过热；二，整个驾驶感受不是特别的好啊，就是你总感觉它的动力时有时无，时有时无。包括在倒车的时候，可能你抬起刹车以后，它没有明显的
这个走动，只是你要给它油门，让它的离合器去结合，它整个车才会动啊。所以轻卡底盘的房车整体的驾驶感受是比较差的啊。但是好就好在它用一个很低的成本带来了一个大空间、大承载质量的一个壳子，你可以在里面去加很多的东西啊。轻卡底盘它驾驶室为什么能做到这么短呢？大家看对面那个依维柯，因为它的前面凸出来的鼻子部分其实相当于是它的发动机舱，但是轻卡是没有这个发动机舱的，前面是平的，所以说它的发动机是在这个位置的啊。导致的2个问题就是一，噪音行驶的时候会偏大；二的话，如果你在夏天的时候，这个位置是会发热的啊，整体驾驶室里面可能会感受到发动机的这个热量，这个是它布局带来的一个不好的点。还有当然就是检修的问题了，检修起来确实没有普通的这种房车底盘来的容易啊。来到车外，我们来看一下这辆车外部的配置啊。整车的尺寸是5995×2400×3200，可以说是顶着国内的这个蓝牌 C 照可以开的 C 型车最大的尺寸来的，宽2.4米，高3.2米。看一下车外配置啊，这个位置应该是一个尿素罐的位置，然后中门的位置，往后的话，这是一个清水箱的加注口。这是一个户外的外置淋浴，后面的行李舱是一个贯通式的超大的行李舱，在这里边还有一个抽拉式的户外炉灶啊。这个行李舱的尺寸是相当可以的啊。我们来到车身的左侧看一下啊，后边有个备胎，没有什么其他的了。然后左侧这边另一侧的这个贯通式储物舱的开口，包括一些空开开关呀，一些电力的东西都在这个位置。然后从这儿往前，这个位置是外置电源的接电口。黑水箱的处理口，前面这个位置啊不是储物舱，这个位置是油箱的这个加油口啊，在这里边油箱在里边。然后这个位置是空调外机的散热口，这个就是这辆车整体外部的一个配置情况了。内外部的配置基本都是合格的，但是有一个小槽点，大家看一下，这辆车有多少钥匙？有一堆钥匙，就是它外部的这个车门啊，包括这些什么加油口、尿素口、加水口。这些各种各样的开口钥匙都不一样这个如果能改进一下就更好了啊。如果你要用这台车的话，可能刚开始的时候需要适应一下哪个钥匙去开哪个门，一时半会儿可能找不着啊。OK， 咱们做个总结，这一辆骏驰的巨蟹座房车，我觉得它最大的特点就是性价比超高，30多万就可以给你一个在 C 型车里，普通的这种 C 型车里啊，除去那种重卡的 C 型车里面，最大的一个空间，几乎可以这么说了。而且各方面的配置也不是特别低，并且你后期如果想改装一些东西的话，它的底盘承载质量是支持你去加装的，性价比高，承载质量高，空间大。那缺点刚刚我也说了，主要就是集中在驾驶感受和底盘的方方面面啊。那你觉得如果这个价位的话，享受到这些优点，而这些缺点你能不能忍受呢？可以在评论区和弹幕区给我们留言啊，看看大家都是怎么想的。那好吧，今天给大家介绍的就是这一辆来自于骏驰房车的巨蟹座平头轻卡房车了。大家还想看什么房车，可以给我们留言。这期节目到这儿结束了，看完视频也不要忘了长按点赞按钮，一键3连，强烈推荐啊！我们下期再见吧，拜拜。